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名称最早源于2007年首度推出的特使车型。全新色调 Deep Laguna 灵感来自加州著名度假海滩 Laguna Beach。湛蓝的车身色彩宛如加州海岸般令人着迷。Deep Laguna 不仅是海，也是天空，更是象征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自由浪漫主义的专属色彩。顶棚、引擎带饰条与车身随处可见的 Sidewalk 专属格纹，在 Mini 经典原型设计与绘中注入 Sidewalk 不循常规的自由精神。冠棚十字上方俯视 Sidewalk Edition 专属设计的交织格纹顶棚极具识别性，低调却耀眼。当你想开启顶棚，自在呼吸，安静聪明的 Z 型收折机制采三段式操作，在时速30公里以下于18秒内即可完成顶棚起闭，让美景零距离尽收眼底。引擎带上醒目的赛车饰条，象征着 Mini 品牌引以为傲的赛车精神。错落有致的几何图案与顶棚图腾设计相得益彰，完美呈现独具一格的视觉感受。车侧方向灯饰板以 Sidewalk 专属格纹与纪念徽饰，彰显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不凡的身份象征，以剪刀交错刀刃为设计理念的专属17寸 Scissor Spoke 双色轮圈子为 Mini 团队之首创设计。无论是静止或行进之间，皆能呈现朝气十足的运动风格。而 Union Jet 英国骑士样 LED 尾灯无疑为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最引人注目的亮点。以镀铬外框包覆 Union Jack 英国旗设计，在 Deep Laguna 车色衬托之下更加耀眼夺目。和车身色调一致的 Dark Petrol 将车外象征自由浪漫的蓝色调延伸至车内空间。 Mini Yours Long 真皮内装 Sidewalk Anthracite 丝绒踏垫，以 Dark Petrol 编织造型滚边座椅 Energetic Yellow 缝线，完美诠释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的设计巧思。 Mini Yours Sidewalk 专属设计跑车是真皮方向盘采 Dark Petrol 对比缝线手工缝制，方向盘下缘以 Sidewalk 专属徽饰体现其特殊身份，不仅在视觉上流露独有风范，更用绝佳的舒适手感陪驾驶追风驰骋。采亮黑色高光泽钢琴烤漆的内装饰板同样缀以 Dark Petrol 与银色图腾，而 Sidewalk 专属门内饰板采用 Dark Petrol 特殊烤漆，细腻地映射流泻入车内的阳光，为车室空间增添夏日活力。打开车门，特立独行的公路之旅就此展开。全新限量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建议售价198万元整。为了与更多 Mini Fans 分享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的夏日风采，6月19日起 Mini Cabrio Sidewalk Edition 将与 Mini Countryman 运动休旅、经典 Mini 先辈车系等人气车款一起展开迷你的城市 Mini 夏日巡回展，将造访台北、新竹、台中、台南与高雄。风格独具的原厂 Mini Lifestyle Collection 生活精品也将在现场同步亮相。欢迎热爱 Mini 的朋友们持续关注 Mini Taiwan Facebook 粉丝专页了解活动详情。你的城市 Mini 夏日巡回展日期地点地址 19/6-21 台中星光三月中港店台中市西屯区台湾大道三段301号 25/6-28 台北华山文创园区台北市中正区八德路一段一号 3/7-5 高雄统一梦时代购物中心高雄市前镇区中华五路789号10/7-12新竹远东巨城购物中心新竹市东区中央路229号17/7-19台南星光三月新天地台南市中西区西门路一段658-1号星号。详细巡回展示资讯请持续锁定 Mini Taiwan Facebook 粉丝专页 Mini 全台展示中心，地址电话 Mini 台北范的展示中心，台北市中山区松江路375号 0225-08-1100 MINI 桃园大同展示中心，桃园市桃园区文中路736号 03360
5522MINI 台中犯的展示中心，台中市南屯区五权西路二段27号0424751668MINI 高雄犯的展示中心，高雄市前镇区中华五路1368号0753665996599MINI 品牌概念馆，台南星光三月百货新天地一楼0630302525MINIDAIWAN 官方网站。mini 台湾 Facebook www.facebook.com/tw-mini